观众朋友们，午安！感谢你准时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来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前大使谢文吉。翟轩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前空军副司令张延廷。主持人好，大家好。好，来关注现在俄军已经攻进了这个红军城了吗？最新的消息在这个新罗迪夫卡，距离红军城非常近的地方，这一块区域现在已经是攻下来了。那我们看看这个俄军它是提前占领了红军城这边旁边这边的一个城镇那我们看看它其实呢距离红军城大概只剩下7公里不到那至少有2个点，它攻击了这个新罗迪夫卡这样子的一个位置那由于这个安全的局势恶化，所以呢，现在目前乌克兰他们这边的乌铁宣布平民疏散将从第聂伯罗的彼得罗夫斯克州里面的火车站出发，那位于红军城以西，就是在红军城这边的这个比较靠西边的这样子的一个地方，然后赶紧疏散因为目前红军城仍然有26000人，包含了1000多名的儿童，上个月已经有2万人被疏散所以现在目前被攻下来的大概就是有14000名的居民的原本所在的一个城镇。那另外看看，在昨天其实俄军跟乌军也在这个地方激烈交战在这个新罗迪夫卡这里有148次的交战所以看起来这边的战况非常的激烈。那当然，对于俄罗斯来说，也是势必要尽速拿下这一个红军城。那当然，我们现在目前地图放大来看，我们再来看一下现在整体来说俄罗斯的一个口袋战略那它现在目前主要攻的几个地方，包含了基辅、波塔瓦，然后呢，这边是西边攻过来的一个力道。另外北边的话就是苏梅，东边的话就是顿涅茨克，等于是三面夹击这个红军城的一个力道那还包含了就是现在库斯克，因为这是在俄罗斯的境内，库斯克他们现在也是正在进行一个包围的一个战术。那首先我们来看一下，俄罗斯宣称他们现在乌东这一边，也就是顿涅茨克这边取得了新的进展。那他们的方式呢，是在基辅跟还有这个波塔瓦来发动一些这种空袭，所以他们就是这边一边推进，这边左边西半边这边一边进行空袭，让乌克兰军的这个回防更加快速，所以他们就可以更快速的推进过来红军城。那还有呢，我们看看这个顿巴斯现在也面临到危险，因为顿巴斯本来在这个边境地方还有守一些乌军所以乌军现在也开始必须得要反向撤回红军城了。顿巴斯可能眼看着又要失守，甚至是大乌东地区都要这样全面的失守了。一旦红军城被拿下来的话，顿巴斯这边现在因为乌军不断的在撤离的状态，所以看起来已经快要前线动摇的情况出现了。那再来我们看看苏梅这一边昨天有面临了一波的空袭在俄罗斯的时间是星期六了，他们彻夜的这样轰炸，一直到星期天上午，造成了2死4伤，但是也的确这边的战略也是为着库斯克而战他在空袭这个苏梅这里的时候，也可以使得库斯克这边的乌军也有一些回防动作，他好继续来挺进这个库斯克。那西边的波塔瓦就是我们刚刚提到，它就是声东击西嘛。那还有这个库斯克，现在俄军他们讲说现在消灭的乌军一天最新的数字统计出来了是280人。美国的前线情报官就讲泽伦斯基他现在是依据西方情报的这个行军的绝望者，库斯克的攻势现在正在崩溃，乌军正在死去，并且失去战略储备，所以眼看着他这边泽伦斯基的库斯克攻下的库斯克看起来也快要失守了，然后他的红军城也快要失守了，所以他这2大据点都在失守的情况下，是不是也反映出来乌克兰的这个战略现在正在全面的崩溃当中？那我们来另外看一下，泽伦斯基在讲现在乌克兰正在兴建地下的武器工厂，以便西方延迟提供武器的时候，还有一些武器能够给予自己有一些保卫的措施。那连 CNN 都报道他说现在因为乌克兰在武器跟数量上处于劣势的情况，所以他们现在士气低落，而且还有非常多的一些
些官兵哦开小差，就是新招募的士兵哦，特别会出现这一种临阵脱逃的情况。那另外一方面，在北约，因为俄罗斯派出了非常多的无人机，对于乌克兰多地发动了这样的一个空袭行动，包含罗马尼亚跟拉脱维亚都控诉说，这个俄军不只是飞过这个乌克兰，还甚至飞到他们的领空所以他们现在给予一些相关的谴责。那英美的情报首长倒是很破天荒的他们说一起投书了这个《金融时报》，表示说要力挺乌克兰，力抗俄罗斯，比任何时候都来得更重要。这也算是英美两度首长这个两位首长首度的联名投书。但是这种投书是一个形式上的，实质上呢，到底还会不会给予乌克兰更多的一些武器呢？恐怕有待观察。我们先来看一下亮哥怎么看呢？这个情势的发展比我们预期还要恶化悲观这个看起来，这个红军村现在已经在激战之中了。那听说乌克兰在红军村还留了26000人，不是说都是军人也有当地的居民没有离开可是就是这个激战，大概没有人看好乌克兰连泽连斯基自己都承认因为俄军大概是用大部队包围了，甚至有人估计可能围过来的部队有将近10万人。所以这种情况之下，我觉得这个地方失守是必然的啦。那因为它控制南北的大动脉嘛，所以也会联动到往北的补给啦。所以乌克兰会蛮麻烦的啦。而且库斯克那边如果他现在要急着要撤军，这个坦白说，已经很多人提醒过他。大概2个礼拜前，美国就有一些战略的专家，劝乌克兰赶快撤军。那个时候是乌克兰胜利的时候，劝他们赶快撤 ，before it's too late。结果现在就是 too late，too late 你就被围困了。你被围困，而且坦白讲，你如果真的撤，搞不好连你乌克兰境内那个苏梅都会沦陷嘛。因为苏梅到苏甲的那个补给道路几乎已经被炸烂了。对。那俄罗斯如果一出来，搞不好连苏梅都给你占领。这可能性是存在的。所以你去想一想，这可能就会造成你北方也没守住。本来想说，可以这个分散一下俄罗斯的兵力，逼他们调一些到北方，然后你乌东这边可以有所进展。结果事态往前往相反的方向进行嘛，就是俄罗斯乌东不止没有调兵力，而且还增援呢。而且他们还不断的有进展。就是俄罗斯本来在乌东是打得很慢的。对。因为我是觉得俄罗斯可能本来也在判断就是他本来以为他的川普会当选所以他就不急那后来看到贺锦丽局面好像不错那所以他就开始比较积极的动所以他就打到了红军村周边嘛那现在你看到美国的氛围，我觉得俄罗斯大概也知道这个11月5号美国选完之后。总之就是要谈判的啦。那乌克兰现在没有任何筹码，他本来是想要说占领俄罗斯一大块土地，然后来做交易就是我这个还你你那个顿巴斯也还我结果都失算。不，真的，他本来算盘是这样那现在看起来就全部失算。那这个他的指挥官这个塞斯基他本来就是主攻的啦。那他不是之前换掉那个指挥官吗？那个指挥官就是认为乌克兰要赶快谈判。结果泽连斯基你现在换主战派上台，结果塞斯基派军打到俄罗斯境内。那现在看来，原来那个组合的那个指挥官他的思考是正确的。所以千金难买早知道了。对。
所以普钦本来他的讲法就是说，因为他在顿内刺客这边哦，他要攻红军城这边不容易攻，就像刚刚亮哥讲的，因为这边原本有乌克兰的精锐部队在这儿，但是因为呢，这个新任的这一个指挥官就把人都调去这里了，对啊，所以这普钦这一两天就讲说，幸亏你把人分散了，我现在红军城更好攻。那个距离比你画的要远得多了，库斯克在更上面，这里啦，就已经画到了，更上面了，对啊。好，那我们来问一下介老师。对，现在因为这个作战还要看天候条件啦，大概到10月啊，10月中啊，11月啊，那这个就对于这个战争啊，攻的一方比较不利了，对，因为天气冷了，下雪了啊，那这些机动车辆人力调派就比较差一点，所以看起来的话，这个俄罗斯要把空军人吃下来，就是这一个月了，这个月再往后面，它这个困难度不是因为这个乌军的防守，而是因为天候对他不利了。所以的话，现在看起来就是一步一步的在往前走，是很有计划的。那他先打下新罗迪夫卡，事实上就是把这个红军城啊，他可能从南边上来的这些支援部队在这个上来可能把这个切过去的红军城的这个俄军部队从后面把它截断的这个可能性，他先把它断掉。所以事实上是一步一步都这个算得很准啦。那新罗迪夫卡被打下来这一点这个是俄军发的新闻。那么在这个卫星通讯社正式说，他用解放，俄军已经解放这个顿内刺客州的哪一个城市居民点。那所以他说这个是一个军事跟交通上的重镇那所以就变成就是说，俄军也很重视这个新罗迪夫卡这个城镇的他夺取下来。那接下来我想就是说，你会看到这个乌克兰会有更多的动作，因为前2天这个泽伦斯基这个亲自去参加北约有关援助这个乌克兰的军事会议，那特别提出来希望北约美国能够放宽北约跟美国提供武器它的打击范围，打击范围，也就是说他要能够把他的攻击范围更深入俄国的境内。可是目前看起来可能效果已经不大了，因为事实上俄罗斯实在是一个纵深非常深的国家。你今天就是说，你今天打下这个库斯克基本上1200平方公里的土地，在那个库斯克州也不过才1/20吧，对，也不过差不多1/20或者17%，非常小的土地。那现在你要更多的武器，你要打哪里呢？你要更远，你打300公里，你也打不到莫斯科对，所以另外一方面，美国的考量就是说，他还是考虑到战争的全面升级。你如果说把这些现有的武器，那么现有的话就是这个海马斯火箭，还有就是什么呢？还有就是这个所谓的陆军战术导弹，这可以打到100多公里的这种，你往俄罗斯境内打，你转变不了战局，可是一定会加剧俄罗斯的反扑。另外也可能这个战局升高以后那么俄罗斯如果占了劣势的话，它可能使动员更大杀伤力，这是美国到现在他们不敢同意的。欧盟很多国家也不愿意这样做。你会听到有一些比较小的国家在那边呼吁可是大的国家基本上都还是很保守。所以整个看起来现在乌克兰想要从西方得到的这些绿灯，西方都不给他。然后呢，俄军又加强攻击所以我觉得这个未来的几周对乌克兰来讲是蛮关键的。打了这么多年的战争可能过去他守了10年的这些重要阵地可能都要陷落。陷落以后，接下来真的就是俄军跟基辅之间就一马平川了。那就要看俄军怎么样再继续往后下一步。不过这个时间可能也到10月了，那就看这个美国大选的选情吧，那个结果是如何了。
我们刚刚这个标题上面有写到说口袋收紧哦，就是我们说有好几面攻向这个红军城。那红军城其实它是一个地势比较高的地方，因为最近俄罗斯使用的都是一些无人机战略哦。我看到一些外媒的分析报道是说，俄罗斯一定要拿下红军城，就是方便它下一阶段要采用无人机战略，它才有这个空优，然后使用无人机再来扩大它的这个战局的一个范围哦。所以现在目前我看到一个最新的数据是讲说，在这个顿巴斯周边哦，已经俄罗斯有一些战斗机试图用包围防御的方式，然后也要来攻进这一个红军城哦，所以他们一定要拿下这个高地，也是有他们的战略考量。我们来问一下将军怎么看？这红军城是一个战略要域，因为它是交通要隘，也是重要的渠道。这个乌克兰一定要固守，但是我看整个状况，整个战略态势对乌克兰是不利的，因为俄罗斯从北还有从东向西指向西，然后从南三面包围攻击红军城，所以乌克兰在这一方面势必守不住了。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因为俄罗斯是采取向心攻击，向心攻击的话会造成这个乌克兰战况吃紧。那吃紧的话，乌克兰唯一的就是只有向后撤退了，把红军城交给俄罗斯，那就这样才能够解。那这个至于在北边的这个跨境攻击到俄罗斯的境内的叫库尔斯克，那目前的话，乌克兰也不利了，因为他现在没有后援的兵力，让前面已经孤军深入了，又没有后援的兵力顶上来，那他前面的战争的消耗。但没有办法补上来，那怎么办？战力只能快速递减，而且它的交通线跟补给线呢不顺畅，变成它的火力跟它的弹药没办法前运。那前面的火力单薄，人数又锐减，所以对整个来看，对乌克兰是极不利。这两个战场一看的话，那乌克兰它整个的战略当初的规划，想要围魏救赵，结果反而自己这个兵力分散，没有办法集中，所以整个乌克兰的战略态势是失败的。本来泽伦斯基他的计划是胜利计划，结果只是一个幻想计划，完全不符实际，变成这个状况。那我们可以看出来整个战略失败。目前乌克兰面对的三个，第一个士气非常低迷，因为一直吃败仗，没有办法；第二个军纪非常涣散，有的人他要去当兵啊，他不要去被抓兵抓去，他宁可自杀，他不要上战场。哇，那这个部队怎么办？宁可自杀，不愿意上战场。那能够逃兵就逃兵，不能逃兵自杀。那乌克兰在这一方面兵源非常不够，那他希望靠西方国家给他火力，给他这些武器，但是西方国家给他这些武器，毕竟数量是有限的，要能够有巨量的武器才可以改变战略态势啊。现在没有办法，就算给乌克兰原子弹也没有办法。你给乌克兰原子弹，给他5颗，他敢用吗？他如果5颗，俄罗斯给他50颗，整个乌克兰轰平了。所以给他没有，唯一的解方就是美军参战。但是已经2年7个月，美军没有参战。只要美军参战，整个乌克兰就有救了。但是到现在为止，美军不可能参战，所以乌克兰他的胜利计划可能就是投降计划了。这个是非常残酷的事实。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明天9月10号也是一场中美之间的对战。说到了就是华为跟苹果啊，华为要对干苹果啦，这一次拿出了旗舰机当中的旗舰机哦，叫做 Mate X-T。这个非凡大师这一次说这么折，一次可以出3折手机哦。他说跟以往这种对折式的手机呢，因为它并不是一个长条形的萤幕，所以没有办法完全还原，就是我们手机拿横屏这种方式。那一般如果只能还原成正方形的话，你看起来还是细条的啊，看得不够过瘾。所以他说这种3折手机哦，可以完整的还原，就变成一个平板的大小，让你这样全部摊开来。就看得更舒服，更有这个还原度。但是呢，现在虽然说还没有公布价格哦，不过有一些这个坊间消息说，大概是人民币2万块钱这一台这个3折机哦，那非常的高价。但是呢，还是很多人一开始就预定了，人数迅速破万。截至这个8号的晚上6点半哦，大概预约人数已经突破了228万。那这款产品呢，就会在
9月19号的晚间，是19吗？9月19号晚间11点59分结束预定。那首日那么多人购买呢？人家讲说，因为要挺华为，这一次是华为要跟苹果秀肌肉的力作。现在苹果还没有出任何的这样的折叠手机嘛，所以在市场上面已经落后了。那 Mate X7 Mate XT 这个现在目前一开卖之后呢，消费者已经疯抢了。华为门市说，现在其实已经有展示机到了各地的门店，所以很多人都想要去赶紧看看那个模样那迫不及待想要试用一下。那这一次华为又找来华仔担任这个代言人。那华仔上一次其实在非凡大师的上一次 Mate 60的系列的时候，他就已经担任了品牌大使。不过这一次呢，他又在担任这一次3折机的主要的一个代言。那最近他在开演唱会嘛，就有人发现到说，这个台下这个人怎么那么面熟？竟然是孟晚舟跑去听这个刘德华演唱会我们来看一下画面。好，我们刚刚看到孟晚舟比了一个爱心，然后华仔也在上面比了一个爱心。人家讲说难怪上一次找华仔当代言人，除了都有华这个字之外，原来孟晚舟也是华仔的粉丝那对比一下这个苹果现在目前销量在中国大陆这边出货的年减量是3.1%，市占率已经掉到只剩14%第二季现在目前手机市占率的大陆的市场前5名是 vivo、OPPO、荣耀、华为跟小米，所以苹果感觉上面越来越后面了。连彭博的记者都讲说，现在看起来因为苹果的 AI 功能不断的延后问世才会导致本来要爆发出来的换机潮，因为大家都想要等这个，很多苹果果粉是在等你的 AI 功能，不然好像每一代看起来都差不多嘛。那你一直往后延这一个能够引发换机潮的这样的一个功能，所以这个周期一直好像在往后推迟当中。那我看看这个 iPhone 16当然也被寄予厚望，因为最近辉达的表现不太好，人家想说这个9月的美股最后的希望是苹果，可是苹果现在看起来好像也没有太高的期待性，所以很难成为一个全村的希望所以市场上面好像普遍看淡这个苹果的一个推出，跟这个华为对战的话，消息好像目前消息面看起来没有太多新的亮点。那另一方面的话，这个马斯克也来蹭这个黑神话悟空最新的这个统计数据出来了，黑神话悟空现在全球销量是1800万份，就连这个华谊兄弟都已经打算要买下版权，要来把它改编成电影马斯克呢自己也把自己用 AI 生成了一个天命人的脸，然后想说这个还蛮搭的真的有一种那个猴子的感觉就说马斯克现在也蹭了悟空。还不止如此其实他在这个欧美引爆的这个热潮，你看到你在不论是在 X 上面或在 YouTube 上面，你搜寻这个英文的这个黑神话悟空，你都会看到很多外国的游戏主他们有的是发挥创意，有的是在打这个黑神话悟空的破解，然后攻略，甚至有的是解析。那还有人是发挥创意，是把这种其他的游戏的这些角色比方说麦块或者是地法、七龙珠甚至最近最红的是银手强尼的模组全部都P 上去了，等于说他们把它合成上去，你可以看到完全是银手强尼版本的这个黑神话悟空在所有的动画里面出现，就反映出来欧美有多喜欢这一款产品那再来，之前一直在批评黑神话悟空的 IGN 现在也转向了，他就现在讲说这个认为是一个巨大的成功。网友就在讲说你是反过来要来蹭流量了吗？那首先我们来请教一下亮哥怎么看这个华为对战苹果。华为这个是我们行销学这个叫特殊利基市场因为3折手机，而且一般估计售价应该是2万人民币左右，蛮贵的，对，接近10万台币耶。亮哥可以买的。这个我觉得如果手机的功能有很多人是在调整使用方式啦，比如说接电话，他可能改用耳机那他主要是看网路嘛，还有看视频那如果这样，那买的那个诱因就会增加了，是你使用方式。那你如果常打电话，3折真的蛮麻烦的
不过如果说预定的有177万，其实你以中国大陆那么大的市场啊，那有钱人还会有别的思考啦。现在有200多万了，对吧？所以我的意思说，这个叫三折手机首发啦，它本身就有纪念机的性质啦，就好比你现在如果有2007年的 iPhone 啊，会值不少钱。我有。你有对，我就举例啦，就这个东西可能会是一个里程碑啦。我觉得 iPhone 的问题，事实上它已经被诟病很久了啦。就它每次创新都只有一点点那 i15 几乎没有任何感觉啦。那 i16 它这是说会大量加入人工智能嘛？可是坦白说，有人工智能的手机也已经一堆了啦。大陆的我们不讲，三星就有了。对不对？三星不是有一个功能是你画个圈，那就可以用那个圈来处理啊。这个都是人工智能在处理你照相嘛啊。我觉得 iPhone 给人家感觉跟特斯拉有点像，就你的创新都只有一点点。那大陆那种竞争已经导致那种创新已经变成内卷带动，你知道吧？就每个人都在就竞争的非常激烈。然后 iPhone 跟特斯拉，我的感觉就是他们当老大当久了，就失去了创新的动力。我的感觉就是这样啊。比如说英特尔事实上也被台积电追过啊。我觉得你就是当老大当太久，那就以为这个市场是你的，然后完全是靠你品牌在议价嘛，你卖那么贵，对不对？那当然你还有一些周边的啦，什么苹果电脑啦，等等等，那个都是造成人家换东西的障碍嘛。可是你现在碰到那么强大的对手，其实我并不看好特斯拉或 iPhone 啊。不过这个马斯克怎么跑去演悟空，这个应该要检举到国安局啊。国安局不是说有人借着悟空在做宣传哦，那也要这个青鸟应该发动去抵制特斯拉，对不对？马斯克怎么那么爱中国呢？万一川普选上他还当官呢？将来我们该怎么办？对，听说那个川普以后对于那个行政开支是不是太浪费？要请他当主席，对呀，你知道吗？对啊。所以我们对他还是怕的啊，怕他以后会得到权力这样啊。不过我的意思是说，因为我那天看到国安局在把悟空当作是文化入侵啊，说台湾要戒慎恐惧啊。对。那事实上就是要对马斯克要注意一下这样。今天自由也写一大篇，我们来问一下谢老师。这个三折手机啊，就跟大陆这个华为每次要推出新产品之前哇，它整个行销手法都非常的这个犀利。现在我们还没有，现在说这个货已经到了有一些这个销售点了。有一些我看网络上的这些手机的玩家他们说我拿到了。这个拿到了，可是后来一打开还不是，就变成大家都很想看这只机的这个庐山真面目啦。那我看呢，他昨天已经有一些视频，华为正式官方视频出来了那有有一种黑色的一种叫一种红色的，那两个机身做的都很精致，我细看了一眼。不过它最重要的这个卖点是说，它整个的加起来3折折起来以后1.5公分，1.5公分，所以是。我们现在手机的话，可能加起来搞不好都有1公分了，有的时候就1公分，所以它3折才1.5公分，事实上是相当的薄啦。因为这一类的手机其实蛮多的，其实也不是蛮多的，其实折叠手机已经出来有一段时间了。那通常人家比较诟病就是它比较厚一点，携带起来比较厚而比较重。那这是我看了它上面那个影片事实上它真的是蛮薄的。那当然在这个很多行家在讲，它在那个内部设计的部分非常的复杂。然后呢，它的空间也比较小，萤幕变这么大。不过整个打开以后，你感觉就像一个苹果的 mini pad。那事实上对我们这种手机的重度用户来讲，保护眼睛来讲的话是很有用的。那我们常常就觉得这个手机你看手机的萤幕现在是不断扩大，对，我觉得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现代人每天又使用手机的时间越来越多，所以保护我们眼睛的话，其实这个折叠机打开以后那个比较宽大的萤幕
显示比较大的这个荧幕出来，绝对是对眼睛比较好的。那不过就是说这则手机看起来，我觉得还以未映先轰动，大家还没拿到手里，现在已经非常轰动了。那就是等待这个9月10号正式的问世嘛，正式的问世。那你看还没有卖，就已经有229万人。28万人已经预定了，可见这个华为，我觉得我常说这个公司不但会研发，不但会制造，它的行销手法也是一流的。它任何一个产品还没出来的时候，真的已经炒得全世界大家都好像很想等这个产品，让看到它庐山真面目。所以我觉得这个产品现在已经可以说是热销，当然相对的就是正好9月10号那天很热闹，除了美国这个总统候选人辩论之外，还有就是华为跟跟苹果的 iPhone 16对决，对决，那 iPhone 的问题就变成就是说，你再变，你能像一个单程手机变成3折手机嘛？这个中间的所谓升级感跟那个创新感就差了很多嘛。那我是觉得像大陆这个手机可能说差不多2万块钱基本款上下蛮高价的，可是问题它就专攻那些比较高价的市场。有些人真的就是说，他觉得为了自己的眼睛的健康、身份的代表他就会用这只机。那这只机如果大卖的话，我想对于整个华为整个重回这个手机市场又是一个开门红。那我觉得再把中国市场都打下来以后那么周边的市场再逐渐把这个产品往外伸也可以看到一个这个曾经被美国打垮的一个华为手机这个天王产品现在慢慢又回到江湖了。好，来请教将军。这个华为的3折的手机，这个不便宜一个就是2万块人民币，将近10万块台币，不便宜。但是它它推出来，我认为它有3大优势，产生它这个预购潮有超过200万的订购。那这样子，我认为第一个它新鲜感够，因为全世界的第一个3折手机就是这个，其他都还没有，顶多是平板手机跟这个折叠双折的手机就没有3折了，它来个3折，然后新鲜感够，而且3折之后它的厚度还不厚，那这样大家携带还蛮方便的。那这个萤幕够大，携带又方便，我认为这一个它的新鲜感的这个新鲜感的这个质感就出来了。那第二个优势，我认为是市场的效应，因为大家喜欢赶时髦。哎呦，这个新的手机出来，总是想要这个先睹为快，先买为快，会有这个状况。现在手机也代表一个身份。我们想到车子是代步的交通工具，但有的人为什么要买那么高档的车子？它只是个交通工具嘛，没有，这代表身份。现在手机也变成代表身份了，因为经常陪伴自己在自己身边的不是车子，是手机。因为手不离机，机不离手，那就代表身份了。你有什么手机大家会看，哇，你有手机是不一样的，别人新款的，哎呦，这颜色很炫紫光的颜色会变成这个样。我认为这个已经不是它的功能是光只是看这个一看一些影片，或者是一些手游，或者是打电话，不是光是这些了，也代表身份的另外一个表征。那第三个，我认为是在地的优势，因为在地的优势它的市场的消费潜力要够大。那中国大陆14亿人口，只要100个人有1个人买这个手机就好了，就是1%，1%就有1400万的预购潮，1400万是不得了现在才200多万了。换句话说，市场的潜力够大，哇，那这市场就不一样了。只要100个，那现在是10个人，只要1个人买，那就要有1亿4千万的3折手机，华为的手机市场，哇，那1亿4千万。它这个绝对是让华为供不应求，你怎么生产？你没办法生产一下生产1亿4千万只的啦，就市场潜力够，所以它有3大优势。那现在还有一个，华为也有精算，现在刚好赶上2025年的换机潮，现在大家换手机，因为一个手机大概5年6年大家就要换，平均有人1-2年就换，但有人用10年大概5年到6年就要换了，换机潮到了，是2025年，赶快在换机潮前面先抢先攻过，结果跟 iPhone 苹果一起，因为为什么？因为要同步发表如果没有同步发表对方会捷足先登市场的这方面又会战成稍微居劣势了，所以同步发表，大家都不要捷足先登。所以我认为华为这个3折手机，它有精打细算，
才会造成现在的这种抢购的预购潮就出来了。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明天的大事哦，对于美国来说就是川普跟贺锦丽要进行辩论赛啦，这可能会左右大选这个胜负的关键哦。那他们这一次的辩论会呢，是在美东时间9月10号晚上的10点，这在台湾时间哦是明天的上午9点钟。那不是明天，后天的上午9点钟。那地点就是在宾州费城的国家宪法中心，是由美国国广播公司新闻网所主办。那其实呢，为什么选在宾州呢？就是因为这一次哦，它也是大选主要的关键摇摆州之一哦。因此呢，这次的辩论时间大家关注了，距离9月16号提前投票哦，大概不到1周的时间。那我们看到这个现在目前川普为了宾州开炮，美国媒体讲说，川普的演讲中抨击贺锦丽哦，声称如果他所称的同志贺锦丽再获得4年，他会使你们活在完全的香蕉共和国，统治者将是无政府状态以及暴政哦。那贺锦丽从5号以来一直在闭关，正在演练这个辩论哦。那现在目前专注于这个结辩，这个演练2分钟的结辩，希望可以讲得更加的顺畅有说服力哦。那这一次宾州这么受到瞩目哦，我们看到有一些追踪机构就讲，这次宾州哦发现到说，2党都把政治广告啊支出在这里哦，那作为最后的一个冲刺，大概预定了1.5亿美元的广告。那其中呢，民主党呢，他就占了8000万美元。那8月份的民调显示，现在目前贺锦丽在宾州领先川普4个百分点。贺锦丽今年还10度走访了宾州哦，那川普则是在宾州举办了8场活动，那也包含了他躲过枪击的那一场集会哦。另外，我们看一下这一次的辩论呢，有3大攻防点。贺锦丽应该会是主打女性、年轻、少数族裔，然后对上川普主打的男性、蓝领跟白人，那双方都需要精心的打造自己的人设，放大对方的劣势哦。甚至呢，在这个辩论之前，现在川普还出了一个大招，叫做呢，针对不使用美元做生意的国家，将会采取对你们的产品征收100%的关税哦。那也就是说，抗中牌仍然是这一次辩论当中可能免不了要出现的一个基调，因为现在目前这个去美元化哦，就是全球南方国家现在慢慢都在去美元化，甚至改用人民币哦。他意有所指的，好像已经透露出来，他接下来会采取怎么样的一个抗中策略。那日经亚洲也分析了川普、贺锦丽他们对于北京的态度又是如何？目前贺锦丽采取的是既对抗又合作，将会倚重这个奥巴马团队。川普的话，可能就会是因为他们自己团队当中分3大阵营，各有看法可能会看北京的反应来机动调整。而《纽约时报》最新民调是说，这个贺锦丽在全国方面的支持率达到49%，小幅领先川普，目前是46%，而且摇摆州里面的表现其实差距也不大。像是密西根州、威斯康星州，贺锦丽是领先2%，宾州呢现在目前只有1%的差距。内华达州、乔治亚州跟亚利桑那州2人是不相上下，所以6个摇摆州看起来都是很焦灼的那还有28%的选民认为不够了解贺锦丽，所以他可能要借由这次的辩论来拉高他这个美国全国性的一个声量。那特别是现在加萨的变数恐怕也会拖累民主党，因为呢拜登想要帮贺锦丽一把，就说我们要赶快来推动这个停火协议。那说现在目前完成了90%啊，希望能够创造10月惊奇。如果能够赶快停火的话，可能会对于贺锦丽的选情有所帮助。结果没想到是不是斡旋失败了？现在停火谈判又再度陷入了焦局，而且以色列又再度空袭了加萨走廊，48小时之内又造成了61人丧生。换句话说，民主党不论是拜登想要端出这种赶快来和谈或者是停火协议，可是纳坦雅胡不理不受控制那民主党这就是一个最大的变数那首先我们来请教一下亮哥怎么看？这个贺锦丽跟川普9月10号就要辩论了嘛，那就是后天嘛，所以之后我觉得那天之后就见真章了啦，就会有一些问题会讲得更清楚一点对。
现在2个候选人，尤其是贺锦丽啦，我觉得他都只是在带一种 feel 而已啦。哈哈 feel 嘛。比如说那个他说要降低生活成本，那实际上他指涉的就是现在通货膨胀太高啊，他根本不敢讲通膨这个字了，这是拜登的最痛嘛。好了，我认为川普就直接攻他了。那川普他实际上早就发过这样的一个那个 True Social， 就是他有指出美国物价的上涨的幅度嘛，在拜登这4年来啊，那我觉得一定会用这种方式来打啦。所以然后这个至于那个乌克兰的战况，那个坦白讲也不是贺锦丽能够操之在己。乌克兰以色列。以色列本来就没有办法处理啊，因为他要不让哈马斯加入政府，所以他根本就谈不成啊。乌克兰也是。现在是乌克兰如果进入溃败状态，那拜登就会很麻烦。我认为贺锦丽到目前民调能够维持稍微领先啊，就是因为他刻意切割拜登政府。那因为他不是拜登嘛。那本来为什么川普本来是领先拜登，而且非常明显，因为拜登逃不掉，那就表示拜登政府实际上是做得不好，所以贺锦丽你可以看到他选举以来帮他助选的是奥巴马团队，他故意跟拜登保持距离，因为他如果被推到拜登那边，他就完蛋了啦。那可是呢，通货膨胀如果加剧，比如说9月。我们预计要降息嘛，那目前已经有人说要降2码了哈。那如果是降息，那之后会不会有通货膨胀升高？所以我是觉得这是一个啦。那另外一个就是这个乌克兰的战况，红军城如果陷落，那会不会有进一步的溃败的状况？比如说乌克兰现在有1/3的政府官员都辞职了，对，这样的政府大家都知道那是什么意思吧？就是大家要跳船的意思嘛，所以这个态势，我觉得这2个事实上都是贺锦丽没有办法控制的了。那你口才再好，再弄出怎么样灿烂的笑容都没用啊，因为这个就是一翻2瞪眼嘛，就是你会不会造成老百姓的生活又变困难？然后阿富汗败战的那种影像又再度出现啊。那还有你刚刚讲到以哈的部分，只要再有一个残忍的狙击的镜头，比如说最近这个土耳其美裔的那个女士，她被当场打死嘛。这个事件美国的媒体是故意淡化，因为知道要辩论啊，故意压抑它。事实上这个新闻跟2022年那个巴勒斯坦裔的美国记者被打死是同样的严重啊。所以我是觉得，如果再有这一类的新闻，那贺锦丽会挺麻烦的了。好，来请教介老师。其实最近有一个美国很知名的一个学者，他分析这个说这个选情他认为关键是在美国这个白领的温和派的白人，到底会支持谁？如果都支持川普的话，川普就赢；支持贺锦丽多的话，贺锦丽就赢。为什么说是这个白领的这个温和派这些白人男性白人因为事实上的话，我们看族群我们看种族的分布来讲，美国再怎么说现在白人排斥拉丁裔的白人美国白人纯白人61.6%，那个 Latino 就拉丁人的它里面有白的有棕的也有比较黑一点的，它有18.7%，黑人声音很大，哇，又选总统又当副总统的黑人12.4%，亚裔呢只有7%，所以你可以看出来，就是说这个美国现在的这个最多的族群种族还是白人，所以就是说这一次如果说2个白人选的话，那说实话种族问题不是问题，可是问题现在这一次是一个白人跟一个黑人选，你不要看什么党派什么，摆在面前就是一个白人一个黑人，那你看美国现在目前这个种族的这个分布的话，你觉得对谁比较有利？
所以就变成就是说，蓝领的白人不用说了，很多人都认为说一定是支持川普的啦，蓝领的白人，那白领的白人里面就看他的温和派啊，他的倾向是什么？那你看美国现在啊，这个为什么这个辩论变得很难辩呢？其实就变成到底选民支持选民他们想的是什么？他认为什么议题最重要？8月的时候，这个《经济学人》做了一个这个民调，美国选民认为最重要的这些议题是什么？总统的政见最重要是什么？最多20%认为是什么？就业跟经济，包括通膨。所以20%最多人是在乎还是经济议题。然后呢，这个移民议题是第2名，12%的人认为移民议题是最重要，10%的认为健保最重要，7%的人认为堕胎最重要，16%的人认为公民权益最重要，3%的人认为国家安全重要。所以你就看选举最后还是怎么样，还是一个很怎么样，很接地气的一些老百姓还是在乎谁当选，对于我的这个口袋，对于我的生活这个影响最大。所以呢，这个又会从这些角度来看的话，你就可以摆脱2个候选人之争了。你会看，其实结构就是这样子的。那你再看这个2个候选人哪一个会比较接近大多数选民所希望的那样子的政见？他的政见比较接近大多数选民的这个这种想法。所以呢，现在美国还有大概60几天了吧，所以很快了很快了。那当然就是说礼拜3的这个辩论这个重要拐点，很可能这一个辩论以后，大家就知道谁输谁赢了。那也许可能平手，不过呢，就是说这个辩论非常重要。那谁比较怕呢？有一个人从9月5号开始就躲起来了，到现在没看到人，听说在恶补，在背资料，在恶补，所以呢，我们就拭目以待吧。好，来请教将军。我认为现在美国这个总统大选呢，进入了，因为他们2个现在不管川普、贺锦丽，他们旗鼓相当，实力相近，6个摇摆州各有胜负。那我认为比较关键的是宾夕法尼亚州，因为它是19张选举人票嘛，以前20张，因为人口减少变成19张。那谁拿到宾州我认为谁就胜了，因为对方少19票，自己多19票，一来一往就是38票。因为都是旗鼓相当，很近，38票就决胜负。那其他5个州大概票数第一个跳数够高，互有领先，我认为就会摆平。那就看宾夕法尼亚州的状况，来决定这个胜负。我认为这个现在他的执政党就是民主党，也是贺锦丽这一边我认为他有3大包袱。那3大包袱看目前发展的状况，因为还有2个月到11月5号投票嘛。第一个，我认为乌克兰战争。那乌克兰战争目前来看好像乌克兰大势不妙。那大势不妙的话，对执政党、对民主党是会不利。那因为还有2个月这2个月我们也要观察。你不管你说红军城的如果被俄罗斯攻下之后，那还有后续的状况是如何？那我们要看整个的战略态势、战略状况的发展来看。那第二个，我认为是以巴冲突，因为以巴冲突，以色列爆冲很难，他也不听美国的，美国不希望以巴冲突能够尽快的解决，然后达成停火的协议。但是以色列跟这个巴勒斯坦的哈马斯组织一直搞不定那搞不定的话，一直中东局势一直不稳定，不稳定会造成贺锦丽这方面的压力表示这个阿富汗战争已经 over 了，没弄好。现在乌克兰战争也没弄好，以巴冲突也没弄好，你通通没弄好，这个执政党是有问题，能力上是有问题的，这会造成贺锦丽很大的包袱。那这个问题是到现在为止，以巴冲突到现在为止还没有停火协议，都没有，那这个会造成贺锦丽这方面的扣分。那我认为这个一方面值得观察。第3个，我认为非常重要，是经济的问题。经济的问题一直是执政党的包袱。你看现在贫富差距那么大，对吧？美国现在的贫穷线活在贫穷下面的人4120万人，哇，这贫穷人很穷穷的不行他是月光族也好，还是吃土族，